我最近入手了这台 Instax Mini Link 拍立得照片列印机，外出时要快速将照片印出来很方便。这个列印机要搭配拍立得的底片，打开机器的背面就是放底片的地方。我买的是灰烬白的颜色，很有质感哦。它充电很快速，只要用蓝牙连上手机 APP，选择照片，还可以美编，大约十秒就可以印出来了。照片印出来刚开始是白色，过一阵子就会渐渐显现出来，大约一分半钟就会完全显现，好酷哦！照片的质感有点复古朦胧。如果你不想买列印机，又想印拍立得照片，我这里有提供代印服务哦。资料我会放在下方资讯栏，我们下支影片再见喽。